刚刚说到送到160，然后茶叶温度到多少？啊，你手机？手机干嘛？好像送到160，然后茶叶温度到120。我手机干嘛用？我刚刚给你发那个消息，你看一下。我哪看的？<笑>102。你要我看我哪看？ 跑一会儿吧，跑一会儿。飞一下，飞一下，飞一下。我不怕一米的哇，那得三分，好不啦？我搞啊，搞你就莫干，再进我。哟，吓我一跳！你怎么想？ 有点点香味了。那这不是放点，你放啊。这放不是大瓜瓜种吗？我放了。是丫头瓜种吗？东西上了。我这瓜炒。我这边炒，你别多炒啊。我还没炒。啊。不要往前面。这个炒几分钟？它炒4分钟。炒4分钟。4分钟，先才炒了4分钟，手机我看一下，他就说炒几分钟呢？来，再炒个5分钟吧。来。 还没到嘞。行了，给它搓掉了。 没有了。
喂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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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，我给他看一下，教他怎么关的。可以可以，好了。